Pokémon，闭嘴啦！欸，所以怎么样？其实这些还蛮佛的哦，他送很多东西，但我屁话没有那么多啦。我们继续下一个吧。上次就讲到冰原怪了，那我们今天换下一只哦。菊老大，有在说什么？老茶厨，那其实我最怕的就是我打输，所以我真的有点不知道跟你们演示，有点不知道怎么办哎、欸。哎，万一我打输了，好些那些。你可以帮我推荐吗？冷山竹不要换掉，外乎你哇！他还推翻我吗？哎呀，我去！哎呀，我自己选好了啦。那雷系怎么办？你雷系有 OP 的吗？至少你雷系放一只吧。看看会不会赢啊？打输就算了。但主要也是让你们，主要也是让你们看他的实战。哇，居然过了！那我之后就可以打这个了。欸，还有。欸，那我们之后是不是打这个就好了？我是想要这样做。嘿，他为什么可以一直火花？好笑！感觉很行哦，皮卡丘交给你，皮卡丘拜托一定要赢。皮卡丘拜托电死他，皮卡丘。哎呀，我不该打这一关的。哎、欸，不过我觉得这就有一个缺点哎、欸，就是他失败之后会没有经验值，那这样真的让新手很难练等。所以其实很多人的意见都是说卡等卡等，因为其实你们也知道这种游戏它就是，我怎么跟你们讲啊？其实你们知道它这种游戏就是要练很多只啊，才好玩啊，真的。